欢迎收看年代小确幸，我是陈元淳。武汉肺炎疫情持续，很多民众为了降低风险选择宅在家用餐，意外带动了冷冻料理包的业绩大涨。如何运用简单的料理包做出一桌子好菜，我们请来五星级主厨陈崇光教教大家。拿出冷冻料理包退冰倒出来，用电锅催起来，你给我15分钟，我给你山珍海味。鲍鱼、鸡肉、干贝，细火慢熬的清澈汤头，简单上桌。宅在家也能出好菜，靠的就是冷冻料理包。干式熟成牛排教父陈崇光主厨亲自示范，在家只要5分钟就能端上红烧牛肉面。把肉块夹出来放在面上，倒入汤汁，加上水煮蛋，满满蛋白质，在家吃别忘了撒上葱花与青菜，补充营养素，香喷喷，简简单单就是一餐。想吃饭也没问题，倒入牛冻料理包，炒出香气与热气，直接铺在白饭上，同样加入半颗水煮蛋，色香味俱全。但牛冻料理包可不是只能做饭，也有属于它的 freestyle。 我想冻饭的话，它其实是非常的容易的，因为最主要它的洋葱跟这些的雪花肉片，其实它的蛋白质跟它的油脂都很够，你就把面烫一下，然后这个拌一拌，我相信也是很美味的。我是觉得在家里也不一定是说这个一定是要冻饭的一个材料，你可以搭配非常多的一个变化，然后或是你冰箱还有另外的一个其他的配菜，我相信碰出来的时候也是一个非常美味的晚宴或是午宴。陈主厨说的话婆婆妈妈听见了没？有饭有菜，当然还得要有汤。撕开料理包倒入锅里加热，就能有浓郁番茄牛肉汤。美味的关键来自料理包原料取材。你们今天选的这个任何的料理包的时候，它一定要非常非原材料一定要非常的好。我相信就是一般的加工食品里面要找到像这种东西的时候，你必须要很贵心思了解它的品牌，然后它的原物料。在家简单煮简单吃，也能吃到媲美餐馆的料理。营养师加码建议要好好看看成分。是已经调味好的呢，记得请看一下它的成分跟营养标示。成分里面当然越单纯越好，不要有太多人工的一些添加剂。还要提醒您，最重要的步骤就是好好退冰。退冰来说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尽量可以把它先放到冷藏，然后慢慢的退冰。那如果马上我们就要做料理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在塑胶袋里面，然后隔水，隔着塑胶袋来冲水，让它比较快速的退冰，也是一个很不错的方式。但是请记得哦，退完冰之后马上就要来做料理，不要再放下去了，因为放太久，在室温放太久的话，细菌也容易滋长。躲避武汉肺炎宅经济发酵，搭配蔬菜与烹调手法，也能让冷冻料理包变出不同的美味。记者沈芳敏、詹浩凡台北报道。